孩呢能够平平安安长大，所有的荣华富贵会环绕在他的身边。先机响，请敲锣，跟歌起地。帮我压一下，手指头，然后让你人生的一大步。哎呀，你的脚丫很长。这个要问一下妈妈，妈妈这是她人生中最专注的一次吗？好像没有，好像。好，我听到说好像没有哎，是有人爆料他的那个手掌也要出来哦，嘿嘿嘿，不是只有手指头哦，看不出来。爸爸加油，爸爸加油。好饱了，加油！爸爸有加油团的。那要等到18年以后，是排除吗？你要当贝克汉吗？不是啊，但是他也蛮有钱的哦。选一个确定哦，贝克汉哦。好，是什么？贝克汉哦。他犹豫了，这人生大事哦，他自己也会犹豫一下，到底是不是要这个。好，然后他第一个就是抓到我们蟾蜍，那我们请我爸爸妈妈先把蟾蜍放，爸爸先收起来。好，看看还有第二个，拿第二个是什么？汤匙。哇，汤匙，拿给妈妈好不好？汤匙给我吗？你要给妈妈还是给我？给我吗？还是给妈妈？好，那我们请爸爸妈妈把汤匙帮他收好一下，那我们来准备抓第3样。还有第3个，要转一下啊，转一下。对啊，然后前面。笛子吗？这是笛子。这个。爸爸希望这金元宝啦。好，我们可可抓到的第3样是我们的